岛屿，杜海涛家庭背景曝光，父亲竟是他。终于明白沈梦辰为何会爱上海涛，快乐大本营大家应该都看过吧。就当节目是走欢乐风的，而主持人的阵容也是非常强大的，何炅算是就当节目元老级别的人物了。多年来一直不曾缺席过，而谢娜独有的搞笑风格也吸引了不少粉丝，还有维嘉特的主持功底也不容小觑。可跟以上这三位人物相比起来，杜海涛和吴昕就显得稍微有些逊色了，但快本还是不能没有他们的。下面我们要说的是杜海涛，大家想起杜海涛的第一印象就是憨厚老实的模样吧。其实他的幽默风格也是别具一格的，经常会给观众带来不少的欢乐。但这些年我们真的是被杜海涛的憨厚模样给欺骗了，因为他在私下其实是个富豪级别的人物，而且在很早的时候他就创立自己的品牌了，而且还开了很多家餐饮店，光是好车他就有好多辆。很多人都以为杜海涛能过得这样的成就是靠他一手打拼下来的，但其实人家是个富二代，妈妈刘英霞本身是有一些才艺的，而且在他们当地还有些名气。爸爸杜国豪就有些厉害了，他不仅在商业界非常有名，甚至在政界也是有着一定地位的，而且在湖南还有不少人都认识他，而且他还是江南的第一首富。就是不知杜海涛当年被选上快本的主持人是不是也有这层因素。想不到了杜海涛的家庭背景这么强大，虽然他在圈中的名气不如那些知名主持人那般厉害，但杜海涛有一副做商业的好脑子，他名下的产业基本都发展得很不错。总感觉他之所以想进入娱乐圈发展，或许只是因为一个爱好吧。众所周知，杜海涛的女朋友是沈梦辰，也是一名主持人，但沈梦辰好像是个自带招黑体质的人，不管做什么都会被网友们拿来娱乐一番。但不得不承认的是，沈梦辰的长相真的很好看。当初这两人宣布在一起的时候，有很多人都不理解，沈梦辰是出了名的外貌协会，按理说应该可以找一个比海涛更帅气的人呀，可他偏偏跟杜海涛在一起了。如今看了杜海涛的家庭背景后，终于明白沈梦辰当初为何会爱上海涛了，这完全是个隐形富二代呀。但杜海涛平日里对沈梦辰也是极其宠爱的，再加上杜海涛本身就是一个非常老实的人，或许这样的男生很多女生都是抵抗不了的吧，而沈梦辰也不例外。希望他们可以永远幸福的在一起。